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一点，好像是1.2b 吧，哈，乘方，就是说那个底是一样的情形，指数就相加，所以在这个情况啊，相乘的话呢，指数相加，四加八等于十二，十二再加一等于十三，所以是 x 的13次方，正确。这个负呢，你不用去理它，反正呢，就是说你只要有一个负。那你就是负啊，两个负你就是正哈，就是双数的话呢，就会是正啊，单数的就会是负。再来的就是指数相加了，二加三加五等于十，所以是负 b 的10次方，正确。第三题这一个的话呢是属于乘法，6424，所以是 y 的24次方也对。第四题这个负在这个括弧的外面呢。所以它其实只有一个而已啊，然后呢，五跟二呢是相乘得到十，所以是负 a 的10次方，很好。第五题，哎，这一个负呢是在括弧里面，所以呢，这个负呢总共有六个啊，双数的话呢就会变成正啊，然后呢，这个二的6次方呢就会是等于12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哎，这个负不见了啊，这个是对的，OK，因为呢它是有总共有六个负，所以双数的话呢会变正，B 的12次方正确。OK，两个东西相乘的话呢，它的这个3次方呢要分别的放在它的次方，所以呢它是拿二的三次方乘以十。m 的三次方，而二的三次方呢是等于八，所以直接的写8m 三次方了，这个也是正确的。第七题，这个也是同样的情况，5的2次方，x 的平方的平方，所以这两个是相乘得到 x 4次方，五的平方得到5525，哦，所以是25的 x 4次方啊，也对哈，很好哦，大家还不错哈，这个有跟上啊。OK 啊，再来这个负呢，在括弧里面，然后呢也是平方，所以负有两个呢会得到正，正确，二乘二得到四，三乘二得到六，所以 x 4次方 y 的6次方，很好很好，大家都做得很好啊。然后负的4次方呢得到正啊，这个是双数，二的4次方呢得到16。二乘四得到八，所以是 a 的8次方，看得出来啊。b 的4次方，因为1乘4的关系，大家都做得很好啦，都是正确的。四，再来这个平方呢，放进来的时候呢，四的平方得到四是16，所以是16分之1。a 的2次方。326，所以 b 的6次方写的不是很美，不过我也理解哈，大家用。电脑写的啊，所以这个看得出来对就可以了啦。哎，这个跳的有点多，我来看一下哈。我们先要分开的看哦，这个好像错了，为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哎，这个是谁呀？谁掉线了？Nelrex 吗？Nelrex 在哦。哎，Noel 掉线了。OK，在这一边呢，这个是负。这个括弧里面呢，这个三次方呢，代表了这个负有三次，哦，所以呢，它是有一个负在这一边的，哦，所以三次嘛，是单数的话呢是有负的，然后呢 z 的3次方，这个负的话呢，因为双数的关系，所以呢它是会得到正，所以你只需要写 z 的2次方，三次方跟二次方呢相加得到5次方没有错，但是你漏了这个负。啊，终于找到有人做错了啦！哦，哎，你不要以为说，老师差一个负罢了，一点点。很多学生就觉得说，一点点，一点点呢，你就会，每一次觉得一点点没有问题啦。所以到最后呢，你就会发现到呢，你这个一点点造成你整个题的做错了。OK，所以现在你看到一点点，但是你以后呢做题的时候呢，如果这些一点点的错误啊，每次一点点一点点错误呢，就会做出很大的一个不同了，OK，所以这种每一个小细节呢，在这个阶段呢，要快点纠正，好不好？我也看到错误呢，其实我也很开心，就让你们知道说，哎，有什么步骤呢，是必须要小心的。OK，再来，再来这个情形，哇，这不是很对的，60次方，我们看一下啊，同样的跟
刚才那题一样的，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哦，分辨说有没有负。像这个前面的负 a 的平方，因为负呢有平方的话呢，它就会正啊，所以呢是 a 的平方而已，那个负是没有的。再来这个负呢是十次方，也是双数哦，也是没有的，所以是 a 的十次方。再来这个负呢是单数哦，所以是有一个负，然后呢 a 的三次方。最后呢，我相信呢它是。Noel 是做了乘法啦，二乘十再乘三，但是错了啊！为什么要切记的？这个这样子括弧比较好。要切记的是，因为它不是相乘的关系，它的指数应该是相加，因为它整个是有底，有那个乘法，那个指数，好、啊，所以它这里是有两个二相乘，这有十个 a， 两个二不啦，两个 a， 十个 a， 还有三个 a， 所以你要用加法哦，所以这个错了啦。然后呢，只有一个负嘛，哦，只有一个负，所以最后的答案呢，你不要括弧起来哦，这个负呢是肯定有了啊、哦，然后呢是十五次方，那我们就不要再括弧了，我们就这样子写哦。如果你括弧的话呢，你还需要再多一步来简化它。啊，你还需要多一步，很像这样子的话呢，我是觉得不是很完整。最后呢，你还是要这样子，你还是要变成这个呢，才是最简化的。OK， 所以千万不要写那个负，不要写那个括弧在那一边。OK， 好，所以这个是小小的错误的地方。